为什么你白头发那么多？你管呀，你管。我就问一下，说太多压力了，知道吗？太多压力。从小就，一直有很多烦恼，一直。你看，当人变老的时候，头发就会变白了呀。我最近也长了好多白头发呀。你那叫啥白头发呀？你看我这个，全是白头发。爸爸。你也白头发，你也变老了吗？爸爸从小就有白头发，不光我有，我爸也有，我爷爷也有，我也有。你也有白头发呀？对，故国神游，多情应笑我，早生华发，人生如梦，一尊还酹江月。你看我说的咋样？那早生华发这事儿哈，写词里倒是挺有意境的。可像刚才那一家，上到五六十，中到二三十，小到四岁，都早生华发了，那可就有点闹心了吧。但是呢，有这闹心事的人呢，不光他们，那真是一抓一大把呀。白头发已经多到自然脱落的一撮头发里面有两根是白的，倒抽一口凉气。幸亏我从二十四五就开始长白头发，已经慢慢习惯了，又把凉气吐出来了。和早早白不太一样的是呢，这类朋友的白发随着情绪来呀。不顺心的事情一直都在，白头发越来越多，对生活的热情都在消减。什么时候才可以回归我喜欢的工作，我喜欢的生活形态呀？压力大的一个劲儿掉头发，白头发也多了好多。早早白，情绪白，啥？您的华发不是这两种类型的？那您看看这种多多白说的是您不？不好意思吐槽，没打理头发，就是我的白头发比同龄人多了吗？今天托尼老师剪头发的时候说我白头发比同龄人多。早早白，情绪白，多多白，这头发丝儿啊，您别看它细，它和身体之间的联系那可真是千丝万缕呀。您头上的白发可能和您身体里的脏腑还挂着钩呢。那咱们今天呢，就来个白发诊健康。您的问题呢，咱们现场找找答案吧。健康一身轻，越看越年轻。好中医好中药就选百草益寿，这里是由百草益寿中药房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一身轻。我们今天到场的嘉宾是来自于辽宁中医药大学中医学院王树鹏老师，欢迎王老师。欢迎王老师。大家好。坐镇在网络端口的依旧是大莹莹啊。嗨，大家好，您可别忘了在我们节目录制的过程中还会进行网络的直播，欢迎随时跟我们互动。长白头发这是非常自然的现象，跟大家伙不要多想。哎，三十岁的时候吧，就有20%的人长白头发了。40岁，30%到40%啊，基本上白头发了。50岁呢，长白头发已经变成非常正常的现象了，是不是？但是呢，咱们今天说这些朋友，他有几种类型，一个是早早白啊，一个是情绪白。啊，一个是多多白，哎，这个跟身体有啥关系呢？这个呢，确实和身体有一定的关系。举个例子，在临床当中呢，有一些看起来比较年轻的人，对，他长了一些白头发，一问诊，他确实是产生了一些临床表现，涉及到不同的脏腑。那么我准备了三种药啊，分别是针对这三类白头发的朋友们。这个归脾丸啊，还有逍遥丸啊，这不就是给脾和肝两个脏器准备的吗？杞菊地黄就是给肾的。我明白了，也就是说哈，这三类白发的类型是不是就跟三个脏腑有关联呢？没错。那你看，既然都这样的话，你们都这么聪明了，咱就增加点难度呗，是不是？这药都知道了，是吧？情况也都知道了。啊，你们就对症换线呗，你们连一连。那你这难度有点太难了，我是不行啊。那你行不行？我更白费了。你这中药小能手，我跟你讲，这关键时刻全都较不上劲，你知道吧？就还得是指望我。王老师，你告诉他们。爸爸，你也白头发，你也变老了吗？爸爸从小就有白头发，不光我有，我爸也有，我爷爷也有。我也有。